这个磁扣头超级的棒，它的价格蛮便宜的，而且磁力很强，对得很准，像是这样，马上就可以对准，扣上去非常的牢，非常的紧，虽然有一点晃动感，但是我觉得是还可以接受的状况。然后要这样子压一下才可以把它解开来，我们压一边也是可以解开来，要压这个牙齿才会收进去。这样子它马上就是扣住很紧，但这个东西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没有无线充电，所以今天我就要想办法在这边把它加入一个无线充电。这就是为什么我之前去买了这个有支架的 MagSafe， 它是一个非常便宜的15瓦的无线充电的 MagSafe。 今天我们就要把它拆开来，然后把磁力线圈看怎么样可以整合到，看怎么样可以整合到这个磁扣这边，然后想办法把它的线圈贴上来，然后可能我们的主机板等等之类，我们就把它外挂在外面，看看可不可以把这个磁扣改成有 MagSafe 的版本。那就让我们开始来拆解，开始来改装吧。我们拿出我们的工具，我们选这个平头，这个好像有点太小，选中一点的哈。这个好，这个看起来比较好使用。好，然后我们挑一下要下刀的地方。我觉得有一个方法是说，我们先把这个蒙皮先把它弄起来。就它这个贴纸啊，它这个应该都是用贴的。远看一下。或是说，我们直接从后面这边卡扣。我发现说它这里有一个卡扣，就是在这个位置，然后试试看好了。我现在没有拆过，所以我还是来试试看。这边可以撑起来，然后我们就慢慢的撑。它应该是会有卡扣，就是这里可以拆起来，但是我们这样看好了，就是说我刚刚这里顶起来，所以我们插下去顶起来，然后明显这边就有一个撕力点，所以应该我觉得里面应该是有卡扣或者是有锁螺丝，所以可能不是。他们这边再试试看，这边好像也是一样，就是不是很容易啊。要不然说我们从线这里开始下刀试试看，还真没成功。我看人家都是先从这个皮先开始撕，那我们还是先从这个思路去进行好了。就是它应该都是从这边先撕一圈撕掉，然后就可以看到里面的线圈的影子。那像这种便宜的，通常这边都会做很薄，就是它不会做的太厚，就是它都是通常都是用粘的，也不会有太多螺丝等等之类，都是把它粘上去而已。所以我们这里就试试看。慢慢有敲开的感觉，就只要用这个弄，它旁边塑胶都有很多的伤口，不过没关系。我好熟哎，很熟，慢慢试。哎，有，这有起来，像开了，感觉有开的感觉。有出来了，这里有出来了，这里我看到出来。我觉得这应该是磁铁的部分，应该就是磁圈对。那我们这里有动静啊，这里要特别小心，因为这里有线，所以不确定。感觉是磁铁油漆啊。我有看到里面有，这边有看到里面有那个一点，有里面这边有开的。那我再慢慢弄，等一下，你们再继续加油。它这个比较难弄，就是说它有磁铁又有线圈等等之类的。但我完全就是因为它比较便宜，所以就是有 MagSafe， 然后价格又不贵，那我就当然也可以买开发，当然我们也可以买那种开发版线圈直接就好的那一种，那个也大概一个150，但是那个就是它的集成度会比较低，它主机板会很大一片，所以我就想说不要有那个主机板的。不要那么大一片主机板，我希望主机板小一点，所以我就找这种高仿的。
然后我这边我找的也是，我是找塑胶的，就是塑胶我觉得比较好拆，也不一定，因为可能有一种仿的是像这种原厂 MagSafe， 然后它只要把外面那个胶皮弄掉就可以，因为他们就是 CNC， 就是把后面整片就是这边挖空，然后这边都是用粘的，也许那个比较好拆，我不确定。那我们就继续来看一下里面有什么。我们下刀这边呢，它都会把它里面其实是一片的，然后我觉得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是把它撑开，然后把感觉有在撕胶的感觉，所以在撕胶感觉就是把这个壳再顶出来。哎呦，这边有撬开了，这边你看，你这边撬开了，你这里撬开了，然后现在就是在想办法怎么让它可以整个可以打开，就是你这里慢慢撬，然后就希望它可以完好无损的可以出来，不然我要喷钱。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结构，我刚刚有把它撬了一些起来，看怎么让它出来。好，我们这边其实有撬起来，就是它这边是一个塑胶片，然后里面就是磁铁，这里是长这样。OK， 好了，我们这边打开，这边已经拉开了，你把它撬开，但是。我不确定会不会断，就是蛮害怕。你这边有看到磁铁？这边有没有看到磁铁？大家有没有看到？那边有看到磁铁露出来。哦，我们换。哦，有这起来。哦，这边有拉到，有看到主机板，整个都有看到。但是我这样会不会让它坏掉？哦，它做工其实还不错啊，它 这上面的不是只有贴皮，它还有一块塑胶，所以做工还行。可以慢慢撬，这里应该要撬一下。快起来，快起来！好像已经打开了，等一下慢慢来。好，所以我们这边就是要把它那个储胶的地方，你看我们这边看到这里，它都是用简单的热熔胶而已。好，然后我们这边就是要慢慢把它打开，把那个胶，然后注意线，中间这边有两条，我看到吗？这边有两条铜线，这有两条铜线，这个要特别注意，不要拉到铜线断掉。我慢慢让它起来，好，这里，好了，起来起来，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你看这里就是。USB 线进来，然后这边是两条铜线没有弄到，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下面其实它是锁螺丝的，就这边有四颗螺丝，所以我们下面要撬其实不容易。我们这样的撬法是对的，就是我们把它就是沿着这个边边，然后让它这个胶脱胶，然后让它出来，所以这样是可以的。OK， 然后我们这边就整个就下来了。那下来以后呢，我们就要来看这边它这个线是蛮短的，它这个铜线。无线线圈这个铜线其实有点短，所以我想要让它，整个板子跟那个是分离的，就是这个主机板跟，那我这样去弄会不会它会断，就有点危险。这可能还是用热风枪吹哦，它这个，所以我觉得还是用，这还是要用热风枪吹一下，因为这主机板很短。那我们就现在先来看，我们现在先测试一下，就是说我这样子的情况下，它无线充电的功能有没有坏掉？先测试一下它有没有坏，就是还不确定它有没有坏状况。先来测试一下，先把它接上电，先接电，等一下，先接电，我看手机看一下有没有无线充电。OK， 所以它功能还是好的，就它无线功能是没有坏的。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下它中间的状况是怎样。那我们这里，它现在是这样，然后它线圈，它这里面很臭，有一股烧焦的味道。然后我们先把电先把它断掉，先断电，然后我们先继续
看下去这里，它旁边它就是用磁铁嘛，然后中间这里就有一个线圈，但我们要怎么这个线圈是我觉得粘的还蛮牢的，那我们这里要怎么？它粘的很牢。我这边想要的做法是我先把这几个螺丝先卸下来好了，我们用找十字螺丝，这几个十字螺丝，我先把它卸下来，先放进去，这十字螺丝先卸下来。然后它螺丝卸下来以后，后面这个盖子就可以拿下来，感觉在这边它这个盖子就应该会放出来。它这边有个转轴啊 ，OK 哦，它这里就开了。这个转轴就是这样子，用螺丝和这个盖板固定这样而已。所以它这个螺丝只是来固定这个底板和底座的部分。那上面这边呢，它都是用胶粘，所以。我们这边要处理，我觉得有点困难，就是这我觉得没有处理好就断掉，所以这有点小麻烦。我们这边继续来撕它好了，就是慢慢的。这个做工其实算，我觉得还算可以，我觉得有点像可能晶片比较差。它，我觉得它的胶，然后它上面还是用这种硬板的，硬的塑胶板，很多上面都是直接用橡皮而已。哦，这边。这边用慢慢把中间这个线圈想要把它突破拿出来，但是我觉得会撕的会变很烂，就是它就啪啪啪的声音，粘的蛮牢的。等一下，我用吹风机吹一下它哈。这样就比较好撕啊，它比较软，比较热。哎、欸，有出来出来，慢慢融，所以比较好脱，比较好拉。哦有，你看这个比较有融掉，所以这个我们磁铁就可以拿出来。OK， 所以它的 Maxive 是这样子。然后我刚刚好像把一个磁铁弄爆，就是我刚才抠的时候，因为可能没有它这个磁铁就没有让它继续在一起。它现在磁极可能已经反转，就是它现在不是一块磁铁，不过没关系，我们就不好意思咯。那就是，那磁铁就是这样，然后我们继续，好，那我们继续吹它好了。让它热一下。哇，这个胶真的是，你看就下来，这里马上就简单了，真的是要热熔，热熔这里就胶，哇很容易，好出来，所以真的也是要热一下，就热一下就下来。好，然后我们刚才这里，有几个就是说我这个磁铁这里，我刚才这里磁铁它。它后面是有用挡片，就是把这个磁铁做固定。然后我这里有一个磁铁，好像是我失手把它弄坏、弄断。就我刚才撬的时候，失手就是让它。那这边就是它的磁铁都是要在对的位置，才 Maxive 的磁力才会强。然后它这边可以这样，再把它并回来。那我觉得这个之后，我们再把它粘
再把它粘上去就好了，就还好，就没事。然后这边这个磁铁，它就是以它这边的磁铁做法，就是三个三个一组这样子。然后这边这个坏了，好，这是磁铁。那我们的磁圈是在这里，就是这个是主要是 MagSafe 都是用这个，主要无线充电线圈在这里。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无线充电，它的圈圈跟我们这个结构比较起来，就应该套在上面应该是可以的哦。嗯，那我这样，因为我觉得下面有这个底板其实是有一点点麻烦的，那所以我这边我想要把这个板子也，因为这里线比较短，然后想要把这个板子把它拿下来，那我给它吹一下。看一下这个胶，这胶比较软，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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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很好很好很好，这样可以可以可以，好，然后哇，这个胶真的是很软，它就是热熔胶啦，这就是一般的热熔胶，那我们这个胶就是，但它的热熔胶好臭，真的超臭，好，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胶都除一除，胶都除一除。胶我们就先放在旁边，然后我就吹一吹，然后把胶除一除，然后这个胶就是先把它放在盒子里面好了，等一下搞不好也用到。拔一拔，这个粘胶拔一拔，除一除，再把它除一除。然后这里又比较硬了，所以我们再吹一下。OK， 好，温度有够。然后我们就因为你要温度，你要在它熔，然后熔跟固体之间，那熔的时候你就比较好把它拉一起拉，那它就是异固状态的时候是就是比较好去让它有流动性，然后有固体性，就有一个胶性，然后这个胶性你就比较好把它像类似固体，又以后把它这样子慢慢滚在一起，处这样子让它粘起来，所以又有液体性又有固体性这样。那我们这样吹热的时候，你看像后面这边，它后面这个也是一个胶嘛，所以它后面这一块其实已经有点碎掉，就是说它线圈跟我们这个就开始在分离了。那我刚才转了几圈，那这样其实不是很好，对它这个线来说不是很好。那我们后面这片其实也是要把它，我是觉得应该这边这后面这一片塑胶也是要让它下来。因为我们要尽量的拿到只有线圈，然后是最薄的状态，这样我们在整合的时候是比较好整合的。好，然后我们这里又有点硬掉，你看现在就是固体的状态就不好拉，所以我们就要再给它融一下，热一下，它温度到了，然后它就变透明嘛，就热熔胶就是变透明，就是差不多这样。慢慢除下来，慢慢拿下来，因为它就是用很简单的打胶。然后我们后面这边我们要慢慢的剥吧，我觉得应该就是慢慢的，不要破坏到线圈的情况下，我们把线圈剥下来。它这边后面这边它也都是只是用双面胶，我们看到这一片都是一个双面胶这样而已。那我们这边就是要想办法让它这个底板跟它分离，但我们又不希望说。我们又不希望说我们线圈的样子会变形，这是要注意的哦。就是我们要想要它下来，但是我们又不要它变形，所以这个就是很靠手工啊，就是看你的手工艺好不好这样。那这个塑胶好像品质蛮差，所以很容易就因为薄薄一片就破掉了。然后我们再继续慢慢的。
加热，然后帮它把它剥下来。我下来了。好，然后我们这边我们再来确认一下，就是我们线圈这样出来，但我们要确认一下，就是我们的无线充电功能是不是还是好的。那因为它有一个动画的功能，那你要确定说，就是说它15瓦 MagSafe 的动画功能到底是跟着什么？有没有可能是跟着这一片？我觉得是有可能，它里面搞不好会有 NFC 线圈啊等等之类的。那我们就要来测试一下。好，那我现在我要先把它开电源，然后等一下我们就是，我现在就把它反，就是像这样，像这样，然后好，那我先接电。OK， 然后检查一下它的状况 ，OK 都还 OK， 然后我们这里对准，哎呦，这样就有无线充电 ，OK， 这样就有 ，OK， 好，那我们来测试一下，那我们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无线充电的功能是有的，但我们不确定有没有就是 MagSafe 的动画圈圈，所以我现在要换成是比较新的 iPhone， 然后来测试一下。好的，我们先来测试一下我们这个它的 MagSafe 功能，我们拆掉以后还在不在？哎、欸，有磁吸充电，再试一次。它有个声音，它有个哔哔哔的声音。好，我们再试一次。好，有充电，但是没有动画，就我们动画消失了，动画会不会在这里面？会不会被我们弄破掉？这样吗？先这样子，然后再接上我们的无线充电。那个原本是这样，像这样，这就是一个基板，那这个基板是长这样，那我们就先让它这样。哎、欸，要这样子才有那个、喔、才有线圈哦、喔。然后我们不太确定说这个线圈到底是跟着这一片，这个是跟着这一片吗？是跟着这一片，还是跟着那个主机板？咚咚，所以要跟着这一片才有。这片就是这片塑，所以这片塑胶其实是欺骗它。就是这应该就是 NFC 线圈哦，我在猜，就是要有这一片，然后跟着这个磁吸环才会有那个动画。对，要有这一片，所以主要要有就是动画要一定要保留这一片的功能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来看一下这一片里面是什么，但它都已经破掉了，感觉它就是一个磁铁的结构，里面就是一片磁铁的结构吧，所以一定要有这一片才有就是屏蔽罩的功能这样子。那它就是一个磁铁啦，那我在想说它可能不是因为磁铁的功能哦、喔、我在想说它可能里面有什么，我要拨开或者怎样，有线圈吗？这里面有线圈吗？好，那没关系，我们先这一片我觉得之后不见得会留得下来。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里，就是说我现在要先了解说我这样子有没有办法，它的圈圈的宽度跟我们这个有没有办法配合，现在感觉是有点困难，配合上面可能配合不起来，就我们这样，就我们在吸它的时候这样，再试一次，大概知道原因了，就是说它的主机板好像一定要有这个屏蔽罩，这好像是要帮它屏蔽，就是如果我们这样这一片是长这样，这样也是可以充，这样也是可以充，这样是可以充，但是它的主机板会有声音，就是会有干干叫的声音，所以感觉这个就是还是必须要屏蔽，就是一定要有这一片连着，这个磁铁就是要做一个屏蔽罩，不然它会就是不然是不行的。好，那我们有屏蔽的情况下。就有 MagSafe 的动画是可以的，它是可以接收到。好，那现在比较大的问题点是说，如果我们把它加在这上面，然后中间像这边的话，它像现在这样子，先把它吸上去这样。然后因为它这个中间这个是一个磁铁，它是有磁力的，然后我们中间又凸出来一块，那这样子是可以的，这样是可以的。好，那现在变成是。这个是可以这样子摆上来，但我们现在的问题点是说，第一个问题点是这个太厚，然后再来是我们如果要摆的话，这边要有一定的厚度，让
这一个模组可以进得去。那我们就要来拆这个接头。那我上次拆这个，我上次有发现一件事情是，当我把这两个模组把它摆很近的时候，像这样，然后我们在拉它的时候，就是我们在拉它的时候，它因为它这个模组是很便宜的模组，所以我们会看到说，你看我们可以看到中间这边其实磁铁是有露出来，所以就给我们有一些改装的空间。那我们就可以来想说，因为我之前有拆过这一整片，但是我还没有拆这一片这个东西下来，所以我在想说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机构啊？这一片到底这一片胶到底是什么？它真的是用粘上去而已，就是它很会不会就是很简单，它真的是粘上去而已，所以我们这里搞不好可以撕起来。对啊，就是一片胶的胶布，我们试试看。那因为它这个胶布其实贴很便宜的胶布，就是我们怎么说呢？像 Peak Design 它原版的它的胶布是那种有橡胶的。那这个便宜版的，它连那个橡胶它都不愿意贴，它不愿意贴就会有一个状况是，我们这样合上去以后，它就会很容易会有滑动的状况，就是你要有橡皮它才会有阻力，所以如果真的我们要把它变高级的话，其实蛮简单，就是我们只要去买一个有橡胶的胶带，然后我们把它贴在这个表面上，它的阻力就会大大的降低，而它阻力就会大大的提高。就会有那个 Peak Design 那种高级感。好，我们这里把它看一下，这里面结构是长这样。它好像就是一块塑胶哦，它就是一片塑胶，硬塑胶片这样，这胶片，你要再把它撕起来。好，它就是一片硬塑胶片。好的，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撕起来。它这个是一个硬塑胶片，但是就有一个问题啊，因为它这个磁铁它都没有打胶，它这个磁铁完全没有打胶的状况。不过我们先把它撕起来，没关系，我们先撕起来。好，然后我们这边我们就先把这个磁铁都拿出来好了，就是因为它现在我把这个胶撕完以后，就会有一个制造出一个厚度，这磁铁都把它拿出来，这磁铁可以拿出来。哦，很强哎，这很强。但我们要记住它的方向，记住方向怎么记啊？这样应该可以，这样子就可以。这样我们就记住方向，就是这样放进去。好，然后我慢慢把这个要除这个，要除这个感觉还是吹一下，让它吹一下热风，吹一下你们的吹风机。比较好撕啊。好，让它吹一下，然后应该就会好撕很多。哇，真的蛮好撕的。就胶这种东西就是要吹一下热风，来吹一下。好 ，OK， 就很应该就很蛮容易就下来。哇，好，连磁铁都一起下来。好，那就是一个蛮比较厚的一片塑胶片，它有点硬度。好，那我们这个头我们都已经把它去除起来。它的重量会变更轻了，就是它基本上我们这里，我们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卡扣的结构是这样，就是然后中间有点空隙，那这就是我们要的，这还不错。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来改造的事情是说，我们要想办法把这边，我是觉得可以用磨的啦，这边要磨一点空间出来，不然我们的这个 MagSafe 是进不去。就是它会有一个厚度，然后我这边可能就需要冒险，就是说它这边它的屏蔽罩是长这样，但是我们因为中间要让这个卡扣可以过得去，所以这边中间这里可能就是中间这里可能就必须要把它撕破啊，或者等等之类，要做处理，就要压过去。那我们这边首要目标是我们可以让它垂的这样 ，OK， 但我们就是要把它压下去，因为我们要让中间这个机械结构可以出来。我先把这个后面这个屏蔽罩先拿走好了，因为这个屏蔽罩，我先把屏蔽罩拿走。真的不确定是不是需要屏蔽罩，因为我觉得说没有这个屏蔽罩真的不能充电吗？我真的蛮好奇的。真的不行，就你一定要，好像你一定要加这个吧，
你要加屏蔽罩，它才会理你啊。这样加屏蔽罩，然后这样就有充电，奇怪了。然后我们到时候屏蔽罩一定中间会挖掉，就是没办法。然后，但我真的觉得它里面是不是有线圈啊？还是里面是没有？它就是需要一个磁铁屏蔽罩，磁极屏蔽罩。OK， 那我们这个线圈要怎么让它进去？哈，那我再把这个结构把它拆一拆好了，因为我觉得这现在目前是有点复杂的状态。那我觉得把它拆干净一点，让中间那个搞爆就可以出来。啊，又要再拆一次，好，来，之前拆过，好，这样，螺丝拿出来，螺丝放好，好，然后我们这边把这个，好，然后这边机械结构要拆。之前已经拆过一次，那这个蛮简单，就是我们压下去以后，我们这边这个盖两个盖板就可以先拿掉，这边就有两个盖板拿掉，然后两个盖板拿掉以后，这边就可以抽出来，这个零件就可以抽出来，然后这边有两个弹簧。好，那这边这两个牙齿呢，它是用圈簧的方法去做，就是这个牙齿压一下，然后我们这边中轴就会出来，这边就有一个轴，就有一个中间有一个轴，那有一个轴，它这边就是一个弹簧，这样它就是用一个。走，然后这边有一个牙齿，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一个牙齿的结构，去咬住我们的物件。那因为我拆过这个东西，我拆过以后，我才发现说它的牙齿和这个中轴很，这中轴很细，然后它牙齿又是塑胶的，所以以这个高仿品来讲，我觉得它的塑胶去抓住我们手机，我自己是有点不信任这个结构，因为就是你用这么小一个牙齿去抓住那么大一只手机，然后又只是塑胶。现在可能新的还好，但久了一定会脆化，所以我自己是觉得说，好像还是要用，比如说像是铝合金啊，高强度的一些材料才会比较稳定。好，那我们这个基板基本上已经只剩下这个中轴，然后我中轴还不知道怎么去除它，我真的只剩这个中轴，在想要怎么好。那我这个中轴我如果不去除的情况下，我现在遇到问题就是这个板子，其实我觉得结构还行啊，就是希望它可以再薄一点，因为我要把我的模组把它放上去。那我现在模组要放上去的情况下，我中间这边，就我中间这边一定要敲啊，因为这个磁吸，我觉得我现在先来解决的是这条线，就是我觉得这个底板太烦，我想要把它解救出来，从这边解救出来，这边就要剪一下。好，那我等一下去把它剪一下。对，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把这个塑胶这里把它剪开，然后不要剪到我们的线。就我们只要把这个中间这个塑胶这一个小区块把它夹一下，弯一下，就要让这条线可以出来。这里还是就是给它吹一下，让它比较软。小心离线很近，然后这里就它就是剪断，剪断了以后，我们就慢慢的把这个地方，其实可以再剪一下，要让这条线可以稳当的出来，好，把它开。这边又剪了一刀，我觉得用剪的比较快，好，再多剪一刀。好，然后这里就可以滑动，然后可以滑动以后，基本上快。然后我们这就可以把这条线拿出来 ，OK， 那我们就不用受这个底座影响，我们就是一个很漂亮精简的模组。然后我们这个很漂亮精简的模组呢，等一下就是会希望说可以粘在这里面，但是因为它这个是一体，我觉得它这是一体成型，好像不是。哇，我发现了，它这个好像也是可以翘起来，这个卡扣这边好像是两片。所以你这边有可能它是用锁螺丝的，但是我现在这到底怎么，它到底怎么打进去？好，我们这边看到这边有没有？这边好像是有卡扣的结构，所以我们这边用平头的这个，我们会看到这里哦，这里有四个卡扣，1、1、2、3、4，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就要去顶它，它应该是这样子卡进去，这里它这个 H 型是这样卡进去，然后我们就是用想办法把这个盖板打开。这个盖子，
它这到底怎么卡进去的？我在怀疑它是不是中间有锁螺丝，但是我这边拆不下来。我觉得要先把这根打出来，因为我觉得它中间可能是用卡的，所以不确定可不可以这样打。它到底怎么卡进去的啊？好奇。这个好像是一个盖板，这好像可以这样可以撬起来。那我们怎么撬？拉不起来啊。再研究一下。好的，我们现在让这个中轴跑出来。那因为它中间这边是有压痕迹，也就是为了让这个中轴在中间这里跑。我们现在就拿出铁锤，然后试试看，然后再继续敲。我们拿到地上去敲好了。好了，我们继续下来，我们要把中间这个小螺丝把它卸下来。这好像太小了。换一个，这个比较大一点，然后把螺丝卸下来。OK， 这里面结构真的是有够复杂。然后这个螺丝把它拿出来，对，然后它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盖板，就是在这边的一个盖板，这样子盖起来的盖板，这样子 I 字形这样盖板，就下面跟外面其实还是有一个沟槽的差别，就上面有一个盖板这样。好的，好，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线圈可不可以把它摆上来哦。线圈摆进来好像还是不行，就是它好像就是会要改变一点形状，所以我们要对线圈做一点变化吗？还是我们要把这里磨掉？可能要把这里这个角不知道磨掉以后会怎样，还是我们对线圈做一点？但是线圈如果变化的话，它是不是充电效率会变很差？好，如果说盖板盖起来，看一下，盖板是长这样，盖板盖下来是盖这样。OK， 好的，那所以我这边我就是想说，它这个它盖板盖下来也只是吃里面这里，它外面这个盖板其实我觉得其实不会差到太多。它这个盖板这里，我觉得外面其实这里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差异，但是对我们这个线圈能不能进去是一个很大的差异，所以我决定我要把就是这边的这个角啊，我们去把它磨一磨。那我们这边磨的方式就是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方法，你就只能拿就这个头或是刀子在这边去做画，对它这样去做一点小处理，这样就去抠一点点，抠一点点这样下来。如果我们用电烙铁应该会更快一点，就是直接用熔的，但我们这里就是慢慢来吧，现在扣一点扣一点，然后看一下这个线圈还是差不少，但是基本上旁边这个角全部都要磨掉，这个角这边都要磨掉。你要拿剪刀试试看，用剪刀快很多。那我们这个角都哦，我这个角都已经刮掉了，你看到这里刮掉了，然后这盖板盖起来不知道怎样，会晃吗？好像也还好哎，因为这个角根本也不太需要啊。就好，那它只是因为它开模关系，那我们就把它磨一磨。这边就把它抠掉，然后剪刀把它磨一下，抠掉抠掉。然后看一下线圈可不可以进去，线圈还是进不去。你就慢慢抠一些抠一些，把这个角都把它磨起来。这个角要磨掉磨掉，这上面这个角也是磨掉。每个角都要磨 ，OK， 看一下，哎，越来越接近了，好像快可以进去了。嗯，还是差一些。嗯，慢慢看一下这个盖板盖上去以后会怎样，没什么太大差别、啊。就是好，那我们继续磨。这边也是，好，这边磨完线，然后基本上快可以进去，基本上差一点点而已。问题是这个就比较麻烦，这个。屏蔽罩，然后我们这里这样，屏蔽罩中间是不是也要挖掉？嗯，中间如果挖掉会怎样？还有办法无线充电吗？这边用压的，把它压上去。再拨一下。
这样也好像有点偏，这个要注意一下，不要太偏了。对，然后在中间，这样压，这样压，那有点破掉。然后我们现在来测试，就是说我们现在把我们的这个有屏蔽罩这样子，然后线圈放这样子，然后我们看一下可不可以无线充电。也希望它无线充电功能没有坏掉。这样，然后我把我的手机拿过来。好，还是可以。那我其实有一个蛮好奇的地方，就是说一定要用这个屏蔽罩吗？因为我这边我其实有一个隐私片，像这种，像我这边有一个就是防止的这种防止讯号的这种隔磁的片，然后我就想说，我如果放在这上面，然后我这样，不行。它这个如果我们把这个放在这里，然后把这个。我看一下这样可不可以，就是把这个，然后这样是不行，不可以，所以它一定要有它的一个独特的设计，它是独特的设计，真的是这样，然后它就有动画，就然后，但我有点好奇说，如果我们把这个，因为它这边有挖一个槽，所以如果我影子片把它弄成是像这样，然后我再也是可以。那我现在比较害怕的事情是说，我如果把中间这边的。这边如果把它去掉的话，我如果把中间这个部分去掉的话，到底我们的无线充电还会不会运作？这我不确定。但我们就是要来尝试一下嘛，就是我们现在在改装，你就要尝试这种事情。好，那我这边先清一下，简单的把桌面弄一点空间，然后我们这边继续这个再磨一些嘛，再磨一些好。我们这里其实快差不多了，对，快差不多了，我们再磨一些好，让它再薄一点，让这个边再薄一点。OK， 这边薄一点。好的，然后这个屏蔽罩，屏蔽罩中间这里。然后这样，我们再把手机试试看，屏蔽罩放这样，可以 ，OK。那但是如果我们都已经拆成这样的话，现在问题点是说中间这里，我中间这里有几个，有两个孔，这两个孔现在目前是没有办法穿越，就是因为到时候牙齿要从那边跑出来，然后再来是我们还会遇到另外一个问题是，等一下还会有厚度的问题，就是说好没关系，那我们就继续把这个屏蔽罩再做加工处理，我们离我们的目标越来越接近了。我们这边应该首先要先来测试的事情是，如果没有屏蔽罩的情况下，我这边如果把这个洞挖好，我现在它还是套不进去，我们还差一点点，旁边这里都还差一点，所以我们还是把它挖小一点。应该要测试一下这个盖板盖下去会怎样？我是觉得应该是可以的。OK， 好，那我们这边就继续把这里再挖。这样子的话，它可以还是要屏蔽，没办法，这个屏蔽避免不了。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屏蔽要怎么样摆。然后我现在的做法就会有点像是，我现在把它摆上来粘好以后呢，那我们现在我有几个点，就是说，首先是旁边这些胶，像这边它的胶度就会增加它的厚度，这是我们不要的，我们不要太多的厚度，所以这里就必须要做一点施工，就是说我这边我要再用吹风机，这边我要用吹风机再把它。这边的胶要再除掉。胶，这个胶，我们把它除掉。哇哇哇哇，它连下面都很小呀！哦，好的。然后我们就先把下面那个胶，我们把这个旁边这个胶先除掉，因为它比较，因为这个我们只要加温以后，它整片都会变很黏。然后现在是有点破损的状况，它整个蛮破损的。然后我把它放上来。好，那我们这边来试试看，就是说，如果
我们把中间这一块，中间这边都去掉的话，那我们的那个还会不会 work？ 那有另外一种方法是说，我大概知道怎么做，就是有另外一种方法，就是说我如果不是说只有中间，就是说把它，你现在拿剪刀把它剪一剪，就是说我们把它分成小块，把它分成小块的披萨，就是说这样，我们先把它分成小片。然后我们中间这一片就不要留出来，我们就是先把旁边这几个，然后把它粘上，这样就我们也有除，我们还是有除讯号，但是我们除讯号不是全除，我们只有除一些这样。然后我们中间这里啊，我们中间这里应该就是扣掉一些吧，这样正常应该是这样。然后我们中间这里是不是要扣掉，把中间这里扣掉，把中间这里扣掉。那我们先撕一个类似像正方形的这样的 size 出来，然后还是保持它原有的胶的这种形状，不然到时候我们可能比较麻烦。然后我这边就是把它变一圈，这样像是这样，就是我们就拼凑一个有屏蔽但是没有屏蔽到那么多的一个环境给这个，这样希望会 work 啊，希望好。那我们这样子的情况下呢，我们去测试一下，就是我们的无线充电在有除掉中间的这些屏蔽罩的情况下，有没有办法无线充电？哎，是可以的，那代表说这样是可行的。好的，那这样是可行的情况下，我们把这个盖板把它盖上来。我们接下来就要确保说牙齿是会可行，或者牙齿是会动，这样就可以。这样 OK， 这样子 OK， 那我们的模组就会长大概像这样。好，那我现在先把无线充电先把它拔掉，然后我们再把它锁回去，看看这样会不会运作。好的，那我现在先这样的状况下，然后我这边要锁螺丝，就是锁这一颗，把这个盖板先把它夹住，这样。有这样进去的，是长度，螺丝长度好像不太够，夹不到。再试一下，应该是可以。好，我们分析一下问题哈，就是说这边，屏蔽罩这边这个铁的还是太大这一块，那就把它撕掉，这个先把它撕起来 ，OK， 好的，然后这样子比较平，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看的第二个问题是说，这一个东西它下去的时候，我刚才好像是用反，就是说它这样子挤的时候，好像会挤到线圈，然后还有它挤的深度不够，所以我们这样子我们要给它点空间，然后我们这样子去挤。它还是不行，它主要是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原因，就是说它这样下去，然后它为了要 避免它左右晃动，然后我们刚刚这个厚度上面啊，我们又加了这一片，所以它的厚度变得是更厚，这样，它可能有点困难，不过我们再继续试试看。欸，可以，它可以锁得到。好，所以我们就是这样的状况下，然后把我们的这个锁下去。好的，我们这样就锁上去了，然后它会压到一点线圈，都是会有一些状况。好，那我们现在已经第一个 prototype 先做出来。那我们刚刚测试我们无线充电的时候，都是带着我们的手机壳。现在我们要把我们手机壳拿起来，因为我们要想说，我们之后就是用，之后的手机壳就是像这一片的形式，就是我们就是一个手机壳这样子，然后直接去接触到我们的线圈，所以我们比较好的接触模式应该是这样子，然后这一个盖板下去，这个厚度的情况下，我们的手机这样子放下去有没有办法无线充电？我们来测试一下这样子它有没有办法无线充电，如果有的话，我们很有可能就已经成功了。我们这边这样子。我们这样子吸着的情况下，然后我们这样对着它，就是我们这样子接触的情况下，在正中间这样子的情况下，如果有跑出 MagSafe， 就有可能无线充电是成功的。好，那我们现在接上电，看看我们有没有成功。有充电，但是没有跑出 MagSafe 的，它要断掉。有充电，但是厚度可能对它来讲是蛮 challenging， 就是太有可能太厚，就是有充到，但是没有那么强，强度没那么强。那我们如果把这个，对，我们如果先把这个先把这片先拿起来，就因为它还有胶，还有塑胶等等之类。那我们如果先直接这样子对了，MagSafe 可以直接对得到，
所以代表说很有可能是我们这个太厚了，就是说以这个加上这个厚度来讲离太远，这个再加这个的以后，可能我们这边有一些东西让它厚度变得太过于厚，例如说像这边这个胶，好像这边这个胶好像还是有一点厚度，我们这边就要确保我们这边胶都是有除掉，就它的高度，因为 MagSafe 对于就是无线充电对于高度很敏感，我们刚才有充到，但是它就是在边缘这样。那我们再来试一次，我们先把这个夹下去以后，看一下主要影响高度的是什么。我们这样子夹下去以后，这边的高度都还好，这边的高度也还好，主要是这边这条线的高度吧。因为我们把这个夹具下去了以后呢，这边好像是比较高的，没错，这里是比较高的，那是比较胶还是什么？还是哦，我大概知道，我们这里是没有帮它留线槽，所以我们的线跟这个挡板是有接触的，所以我们这边会比较厚。我们这样子压起来之后，然后我们再试试看这样。哎，这样就有 MagSafe， 厚度是可以的，所以我们刚才除掉那个时候，它平稳性如果有的话，这样就可以很棒的，可以好再一次这样，有动画，而且可以 MagSafe， 非常的棒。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说，哎，牙齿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我们的牙齿在哪？牙齿，这个牙齿，这牙齿可不可以出来？那像我这边，我看这边应该是可以，这边可能就很困难了，因为这边我们看一下，从下面看，这边线圈有点跑到这个该出来这个区域。我们把这个牙齿先放在这边，比较可以放下去的位置。哎，它这个弹簧跑出来，我们中轴。弹簧的中轴跑去哪里？在这里。把这个中轴要把它装回去，这个弹簧这样子，就是这样子。哦，这个弹簧中轴，弹簧中轴把它加进去，就确保它可以弹起来。过去 ，OK。那我们这样子，然后看一下这个牙齿可不可以实际可以运作？哎，会不会有可能装反？我装反，这边我先把它拿出来，这个弹簧装反，反过来这样，就应该这样来做，这样对，这样。然后我们再把弹簧塞进去，中轴塞进去，这样塞好 ，OK， 塞好，然后就把它放进去，中轴对好。然后我们遇到问题了，它牙齿出不来，就是这样，它会卡到无线线圈，这边卡到无线线圈，牙齿出不来。好，那我们这边就还要再做一些调整。好的，这边要给它做一些调整，就是我们这里就慢慢调整，希望说我们的这套牙套。做一些调整，我们看一下这个牙齿上来会长怎样。中轴，哎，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机构是长这样，就是它是这个推片这样做，它是这样，就是推起来以后它就会被顶起来，就是它这边就会收进来。但我们这里的话，因为我们的牙齿都变长，就是我们整个厚度增加，所以它这个牙齿现在在咬的时候会直接咬到我们的线圈，这里会咬到我们的线圈，这里会咬到我们的线圈。那我这边的话，可能就是。以这个模组来讲，我现在如果要把它完成的话，有几个做法啦。一个就是说，我的线圈进去，然后因为它咬的，它我们增加了这个模组的厚度，加上这个磁片的厚度，那我们势必就要让这个牙齿啊，就是要让它再更凸出来一点，就是让这个牙齿更上面一点，就是跟这个配合，然后它牙齿会更上面一点，不然它咬不住嘛，就是没有让它可以再继续咬住我们这个盘子这里，不然它增加这个厚度，它一定会咬不到。一个方法是这样，就是让它可以再上来再咬更多，再做一个新的牙齿给它，所以可以让它就是它这样子磁吸这样吸住的时候，它牙齿可以勾到吃到它要的这个位置，就是吃到这个位置，吃到它要的位置，看看，然后就会被固定住，这样就会被固定住。但是因为它现在咬这个位置啊，就应该是它正常要咬的位置，就是这样子，没错。但是因为我们这边增加了很多厚度，所以这边它咬的话，像它现在这样咬，它咬的情况下就是我们这个模组厚度就咬不准。它现在，因为我们现在加那个防磁片以后，它这个是正确的。它这样一收回来，那我们就可以打开。对，就是这样。但我们就要重新再设计，有几个做法啦，就是要么我们就要重新设计牙齿，要么我们就要把这里往下挖。但是我这样看的情况下，我觉得这边往下挖的空间是很小的，就是因为这边已经很薄了。我如果这个再往下挖的话，它也没有这个厚度，所以我比较好的方法是，我把这个建模，建完模以后，然后再去做一个
一样的东西，然后把牙齿增高，这样子是比较好的做法。或是还有另外一个做法，是我们把这个下去的这个轴承这个位置再往下磨，就是再往下磨的点，就是说我们就可以让这整个模组再更往下沉一点。不过不确定它有没有办法再更往下沉，现在到最下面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勾出来。我觉得应该比较好的做法，真的就是把牙齿做凸出来一点。但是这个都是设计好的，所以你牙齿如果再做凸出来一点的话，我就蛮不确定说你做凸出来一点会不会到最后。他其实没有办法，他可能咬太多，咬太少都不行。我们看一下这个模组，他做完这样，这弹簧压这个地方，然后这样，我们这样压着，看一下，就这样，有点难拍。这边压住，这个轴要压住，因为，这个轴就是用这几个去压住它。我先把这个卸下来好了 ，demo 给大家看，这蛮大一个螺丝，这个先把中间这个卸下来。哇，好紧哦，要拿大只的夹。这个，然后拿大只的螺丝起子，然后把它转一下，它这个是要够大只才可以转一下。然后这边有一个弹簧片，因为它有弹簧片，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这样子，它这个有这个效果，弹簧，然后可以转角度的效果。啊，可以拿下来。它这个呢就是用这样一个盖板，然后。它这边有算过长度，就是这边有几个长度，然后把这个中轴压住，让它压稳定压在中间这里。好，我们现在把它压住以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牙齿它就是会变这样，这牙齿会凸出来，然后它是可以这样压的。然后它抓住，它怎么抓住呢？它抓住就是抓住这个点，抓住这个扣位这里。但是因为我们现在这里已经变得太，给大家看，我们这边我们把我们的这个磁吸模组放上来以后啊。它就会变成是在抓这个磁吸模组，因为它整个厚度跟之前都不一样，它是在抓这个位置，所以我们有几个做法啦，要么就是我们的做法可能就会是说，我们把这个牙齿再变更长，这个牙齿，这可以压下去的牙齿，要把它变更长，不然的话它现在勾就勾不到簧片了。我们把中轴也锁回去好，把这个中轴锁回去。那我先把这个磁吸这个先对准。因为它现在这边很偏过了，有点困难。等一下，我先把它拉住。那我们这个磁吸线圈要长怎样？那我们把这边移出一个位置，让这个线啊这边可以比较薄一点。但是整体就是感觉就是还是非常厚，就是没有办法。我已经很努力把它做很小，但是似乎好像还是没有办法到那么样的薄。所以不然就是要再想办法让屏蔽罩变更少更薄。但是更少更薄到底要怎么做到呢？怎么样更小？我现在是在一直去除上面这个胶的部分，因为这个胶就是厚，然后这个胶去掉就会真的变薄蛮多。然后如果这样子的话，看一下手机，它只有洞欸，它没有，它不是那个 MagSafe 的那个洞。